勇敢追梦的听障画家郭慧兰，自法国聋人艺术节回来之后，第二次办分享会，除了让大家看见他的画作之外呢，同时他也要和大家分享他在欧洲当背包客的经验，要介绍台湾文化给他们认识，解说自己专为法国聋人展创作的作品。听障朋友郭世章马上能够感受到郭慧兰的企图心，从画中可以发现他的努力把台湾形象推展出去的过程，看了觉得很感动。以台湾听障画家身份参加法国聋人展回来，郭慧兰第二次开分享会，这一次不只要大家看见他的创作，还要分享他在聋人展结束之后和友人一起当背包客的旅行经验，把法国英国的照片给他们看看，欣赏我们去逛了什么，去了哪些地方。从巴黎一路玩到伦敦，其中旅行到巴黎铁塔时已经是晚上9点多了，不过太阳还是没有下山，只见塔下坐满人，自在地看风景，放松的气氛让他印象深刻。看到了好多人或坐或躺，看起来很舒服的在享受，所以我也卸下行囊一起躺下来看看，慢慢的原本的紧张疲惫都沉淀下来，忘了所有的劳累，看着美景让脑子放空。见识到跟台湾不同风貌，郭慧兰鼓励听障朋友有机会就要勇敢出去看看。不过出门在外，听障朋友比较无法及时通讯，所以一定要让家人知道自己落脚处和联络方式。另外还有一个要注意的，就是背包要像他这样背前面，自己听不到，背包不能背后面，要在前面抱着。捷运可能很拥挤，有人动背包也不知道，所以要抱在前面。只要研究好自己要玩的地方，听障背包客就能够玩遍天下。记者陈秀玲、王新忠台北报道。经济部宣布10月份的电费调整方案，每户每月用电在500度以下的话，电价是不做调整的；但是用电1000度以上，费率将会调高7%到10%。目的是要让用电大户付出比较高的代价。经济部在27号傍晚宣布10月电价调整方案，原先每户每月用电330度以下不调整，现在放宽到每户每月用电在500度以下就不调整，用电在500到700度之间调整最高4%，701到1000度调整4%到7%。另外新增1001度以上集聚调整7%到10%费率，让用电大户付出比较高额的电价。现在的电价是低于我们的供电成本，所以呢，用的越多，反而是政府或全民补贴它更多。所以我们希望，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它用的高的时候呢，我们应该要再做电价上一个适当的反应。在商业用电方面，小型商业每月用电量1500度以下不调整，1501度以上由原来7%到11%改为调整0%到8%。中大型商业、各型工业调幅则达9折，现在调整为10.4%到12.2%。尽管27号上午国民党团与行政部门开会讨论电价，内委提出反对调整，会中未达成共识，但会议结束之后，经济部长张家柱立即赶赴总统府提出简报，和总统马英九、行政院长江宜桦、立法院长王金平及台电公司董事长黄崇求及党团干部等人讨论，定调了10月电价的调整方案。这次电价调整的这个结果不会去，没有办法去弥补过去已经累积亏损了。那些累积亏损，也许我们慢慢从我们绩效改善的那个效益里面来想办法慢慢来补。总统府发言人李家飞转述马英九总统表示，电价合理化必须考虑对民生及物价冲击最小的方案，同时照顾弱势族群，最重要的是绝对不能用税金补贴用电大户，违反使用者付费的原则公平性。台电也必须积极拿出改革成效，争取民众支持。总统也要求经济部和立委要把不调整的范围用实际电费，而不是只用用电度数来向民众说明，让民众一听就能了解。记者台北综合报道。在胖达人面包店被查获添加人工香精之后，又传出了另外一起食品广告不实的事件。这次的主角也是知名品牌，山水米被检举用比较低价的越南进口米冒充台湾米来销售，
业者昨天出面道歉，但强调不是故意赚价差，而是产地标示错误。只是形状不一样，它的这个品种不利它，它就说品种不符了，说当然是品种不符，它不是不好的米。鞠躬表达歉意，上午山水米业者出面说明，为什么山水米包装米会出现高达10%的外来米种。业者解释，包装标示出错，承认用的是越南米。产地标示错误啊，这个是本人长期严格控管下发生的严重错误啊，本人在此哈深深的哈向大家致歉。里边是整个的产品是从越南那边进来的一个粮食米。那这一包的成本，我们进来的成本是1公斤30块钱，跟我们现在国内的产品34块，其实差异不是很大的。山水米中元节促销，4公斤装价格下杀不到140元。除了被民众检举的山水家常米、山水新米、山水长米，还有幸福开放系列，1公斤的价格折算起来不到40元。民众表示，他们宁愿多花一点钱买台湾两只米，而不是拿外国米来骗人。都是用外国的米来充数的话，这样子，比如说这家店的商誉吼，我们就下次我们就不会再考虑要买他的东西了。你吃到外国的米，我们就是那种感觉就完全不一样。那所以花多点钱吃自己习惯的东西，对我们来讲是一个习惯了。引人错误而去做交易的行为，所以这个部分按照公平交易法21条的规定，它是可以罚50000到2500万。好，那所以说消费者对这一块行政上面的裁处，好，也就是说行政机关的作为，大概会用公平法来做一个处理。山水米业者已经在家乐福、爱买和全联等通路的6种包装米全面下架，重新包装后再上架。拥有28年历史的山水米是台湾第一个用包装米在超市贩售的米商。这次用越南米混充台湾米出售，业者说是品管和包装出错。但由于之前有低价抢市的行销策略，诸多疑点业者还是没有说清楚、讲明白。记者王秀赖世杰台中苗栗采访报道。时下有不少的年轻人流行戴角膜变色片，希望让眼睛看得更亮、更有精神。但是有立委抽验市面上13款变色片，发现这其中有10种会掉色，不合格率将近80%。而眼科医师则是表示，染料掉进眼睛里头，很容易就会造成慢性发炎。只要戴上这款角膜变色镜片，就可以让眼睛变大、更明亮，看起来更有精神。不过有立委抽测试售13款角膜变色片，却发现有10款用棉花棒轻轻擦拭就会掉色落漆，恐怕对眼睛造成伤害，不合格率高达77%。佩戴这种角膜变色片，他眼睛感染这个角膜炎的比例其实是一般人的16倍。色素的掉落本身就像我们一般眼睛女性的一些像擦一些睫毛膏啊，或者是眼线液跑到眼睛里面，是有报告会造成眼睛周围的一个过敏性的一个慢性的一个发炎的一个现象。此外，立委也批评目前依法规定，隐形眼镜和角膜变色片都是属于2级医疗器材，不得在网络上贩售，但实际调查却发现有不少卖家在购物网站明目张胆违法团购，甚至还有很多都是中国大陆制造的假货。我们查到的话，我们就是会交由这个地方卫生局都有做这个处罚了哈。那我当然我们有检举信箱。立委除了要求食药署应针对角膜变色片制定公布专属的制式说明书，也要求厂商要注明可能会掉色以及长期佩戴可能导致角膜发炎等警语。而眼科医师也建议民众每日佩戴时间最好不要超过10小时，以免花钱又伤眼。记者赖淑敏、徐启峰台报道。